你们可能里，很搞笑。哎呦我去！再看一下我这个体弱，唉，太搞笑。说实话，真不是传染的。虽然说实话，虽然这么解释很苍白，但是我发誓，真不是传染的。但我发誓啊，我发誓，我的天呐，我真的是我真的有时候真的是真没有，这次真没有。我不知道别的时候你们说的是什么，但是这次真没有。就是因为我们也不是同一个 unit 啊什么的，所以我们很多时候吃饭也不在一块儿。你们老是说我们留学开的那 PP 男课，我那个 PP 是所以 PP 这服了。所以我觉得应该也没有什么传染的机会。要这种，就是你们每次，哎呀，我氛围的，大家看了都没兴趣。咱们说了，反正每次你们每次说错话，你们总是要说点很奇怪的话。但是我确实听上去觉得，就是有没有就是没有吧。你们这么说，我觉得就是觉得有点烦烦的。那我拍也是上来不能放啊，不许这么敏感啊！妈妈知道了，在那这位妈妈的。PB 很难超越，希望不要再让我这么累了，但是也不太可能。真的，明天我一到那儿，我可以稍微休息一下，可能晚上还要去练舞的那个 PB，就要去学一个新的舞，然后后天我就要去彩排了，然后大后天我就去拍摄，我就要拍摄我们公司的一个小内务了。是啊，对，啊，好累，所以我真的是觉得有点太疲惫了。对啊，我明天一回去就要跟他们去彩排，去排练。然后，哎呀，这2天抽时间把头发剪一下，都不知道有没有。说明内容好，大家有的这件还没拍呢，哪有时间拍？我的妈呀！我还要等我忙完这个内务，然后后面我还要抽时间再去拍这个证件，然后一日心愿也不知道什么时候拍。